去摩旅，最好不要选这3种车型：街车、复古、仿赛。这3种车型装载能力太差，还会甩泥巴，坐姿也不行。要是跑300公里以上，一般人真的受不了，除非你是铁腰或者铁屁股。所以长途摩旅首选 ADV。如果你驾驭不了，那就选踏板，毕竟踏板装载能力不比 ADV 差，坐姿也舒适。选踏板的话，最好选中等排量以上。不喜欢踏板也驾驭不了 ADV，那么巡航才是你最佳的选择。